喂，今晚我在外地出差，真的没有骗你们。好，那就这样，拜拜。谁呀？同学聚会，想去就去。没什么好去的，还不如在家待着。真的吗？真的。睡了。哦。嗯。王阳，你不出差去了吗？约定不是今晚吗？就是今晚。话不多说，咱们就按10年前的约定，以武功一决高下。菜来喽！椒盐皮皮虾，香辣小龙虾，冷水江苏螺，香辣蟹。哎呦，大师兄，这椒盐皮皮虾可是特意为你。这虾肉饱满，炸得金黄酥脆，哎，下了葱姜和椒盐，爆炒的10里8香都没闻到，这味道你怎么那么啰嗦呢？大师兄，来一个尝尝。那我就不客气了。二师兄，这冷水江梭罗啊，可是你的最爱。这冷水江梭罗啊，我剪了尾，去了肠，用香辣汤熬得颗颗入味。好了，二师兄，你也来2颗尝尝。你这是暗器啊！来一个香辣蟹吧。这香辣蟹用的是青蟹，肉质饱满有弹性，喝着贵州子弹头、四川大红袍和几10味辣椒香料，麻不过口，辣不过喉。哎，好，师妹，来一个尝尝。干什么？那么好的螃蟹，干嘛浪费？真是。这10年啊，你们这功夫也一般吧？肚子没有填饱，这不展示我的铁砂掌啊！都不要装了，好不好？大师兄，我坦白，我在搞副业。那你的铁砂掌没有荒废啊，就尝炒栗子啊。二师兄的鹰爪功，盲人按摩。那师妹的小李飞刀。我现在是一名人民教师。看来，王阳，师傅的功夫只有你留着了。这样我就放心了。啥？大师兄打给我的时候，我慌得要死。怎么说？以我现在的功力，最多欺负老头儿。哎，那你的子母龙凤环呢？我现在是名园艺师，专门为植物做造型。哎，真是，咱们真是师兄弟啊！哎，说实在的，什么10年之约比武，那都是假的。想见你们各位一面，那才是真的。哎，是啊。过了今晚，明天我们就要回去了，又要回到各自江湖了。但是，每当吃到香辣蟹的时候，我就会想起你。每次我吃到乾隆的时候，我也会想起你。来，今晚没有江湖，只有江河湖海鲜。好。来，少一小这你会吃啊？来，这少伯府的龙虾是吧？少博小龙虾、椒盐皮皮虾、香辣蟹、冷水江苏螺，好饱有寿。你们别过来，别过来！